好了，我们就在工位上看新闻方吧。老天爷了，换个眼镜，有点小紧张了，太紧张。这个有可能是今天晚上会播的，是吗？就理论上讲，如果我们选的话，对，我觉得整个它拍得很温暖，而且我觉得是真实的温暖，我不觉得它假，这个很难得，这个非常难得。确实，从专业度的标准要求来讲，我觉得都还是跟新闻坊匹配的。我觉得他们还是落到了怎么帮助消费者，以及解决消费者问题的途径。我看的整体感觉就是它的完成度很高，时效性很强。哦，真他们要看这个节目播出的直播呀？没有，看片会。啊，不是吧？我感觉他们说的是，就是此时此刻节目播出了，然后才揭晓他们的谁的片子被播了。对，最初的时候是这么讲的，晚上5点半吧，好像。哦，这样啊？哎，这么残酷哦。对，先不告诉他们播了谁的片子。好了，20秒。我又把跟直播一样紧张。哎呦我的妈呀！第一次看电视这么紧张。15秒。老师你别报了，越报越紧张。不会就直接就出吧？我觉得不一定，有可能看完之后一个都不播。有可能等了1个小时，一个没有是吧？10、9、8、7、6、5、4。妈呀！给我们设计倒计时。哦，真是职业部啊！哎呀，这个片头，天哪！哎呦我的天！哇3伏未过，立秋已来，五彩斑斓稻田画带来赏心悦目好风景。秋天的第一杯奶茶，还不如健康养生茶。汗出了，热散了，湿水汗走，达到一个结束。吃货们有福了，在我身后是我们今年8月5号开鱼后的。为什么我心跳加快了呢？很紧张。对啊，这为什么我心跳加快了呢？我也是。中午买点啥？陪我们看其他的。造谣海啸来袭，上海紧急转移30万居民，违法男子钟某已被依法行政拘留。鸡鸣声出现，深夜暗访。厉害！朗子太棒了，发自内心的开心。好燃！帅呀！确实出来这个从专业度的标准要求来讲，完整性、画面的丰富性，包括它的烟火气，跟新闻坊的贴近性，我觉得都还是匹配的。最像样的一个。我也同意。李雨佳和冯程朗这一组，同意。醉吧！全票通过，太牛了！感觉我们要亮灯了。就进题要了！哇，开心！朗子太棒了！哎呀，太激动了！进题要没有额外加分啊！但是进题要很厉害。对，进题要就是第1名，我们对，我感觉中了。下一个，都能进题要。房间冷暖，上海温度，欢迎大家和我们一道走进今天的新闻坊，我是黄浩。大家好，我是舒怡，我们在石库门向各位问好。近日，奉贤民警操控无人机在海岸巡逻的时候，突然发现
远处防护石外有2个身影啊！在崇明岛新村乡的稻米文化小镇，数十亩的稻田摇身一变，成为了巨型的艺术画布。本周二，崇明3岛的渔船开启了今年的东海第一捕。那么，在家如何复刻这些健康奶茶呢？我们一起去学做这秋天的第一杯养生茶。张希，你预估还有几条新闻啊？天哪，剩下的3位都很紧张。不会只过了一条吧？我预估啊，让我估不出来。它是50分钟嘛？18点25分结束，那还来得及。18点25啊，是黄金时间的新闻呐！上海人吃晚饭之前就看这一档新闻，上海本地的。农业困难紧各港新闻网来帮个忙。2013年的时候啊，全国10个省份呢曾经发现131例人感染 H7N9。半夜鸡叫。终于，来了，终于叫了。最近呢，家住浦东新区不少居民向我们新闻方反映，称楼下临街商场在偷偷售卖活鸡，而且啊，每天凌晨4、5点钟进货的时候，李玉家、冯成朗加大字号，好家伙！这个第一次看见自己的名字出现在那个记者名单里，还是值得拍一下的。绝对。会成吗？哇！记录一下。哇哦！那接到投诉之后，我们的记者凌晨时分前往现场展开调查。这声划破夜空的长鸣是求助市民蒲女士近来最熟悉也最烦恼的声音。这是他们配的，对，是太尊重了。现在是凌晨的4点30分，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路的好。在我身旁的这辆3轮车正是爆料人所提供的声音来源地，而在这辆车5米的范围之内呢，我们就已经能够闻到特别重的鸡粪的味道。4点40分，海鲜店开门营业。5点22分，一名黑衣男子出现，将3轮车上的活鸡搬运至海鲜店隔壁一间空置的门面房内。5点48分。记者以顾客身份进入这间门面房，表示要买一只活鸡。这是你们从市场拿过来的吧？都小路生意，没有市场的，都是偷偷摸摸卖的，那批发也批不到呀。这啥时候运过来的？我都跟你说了是早晨刚到的。你是要直接现给我们做吗？大家提交的新闻片，我们会选出2组送给新闻方节目，可能2组都播，也可能只播1组。我们接到居民投诉举报，说你这边有一个存在卖活禽的情况，是吧？每天带几个，带几个？你是放在哪里卖啊？是？带我们看一下，现场带我们看一下好吧？进入现场后，我们依然能看到有鸡在笼子里。7分钟，下一组还7分钟还没上下一个呢？没有。不会吧？我们电梯。由于记者的介入，发生在海鲜店的活禽交易已被取缔。再来换一个话题啊，前段时间呢，上海一场暴雨啊，哎呀！电梯！哎呀，最后一条新闻，我的天哪！哇！电梯！惊死了！今天上午，记者赶到小区11号楼，1楼电梯口已经围满居民。雨应该是从5点多下的，路是越来越大。采访中，记者注意到楼栋内有很多老人频繁进出。我在医院呢，他不放心，才去看我去。2个电梯口。李卫，好严肃。
哇，好严肃，好专业的样子。尴尬了。 11号楼2部电梯渗水故障后，直到第2天才开始维修，这又是为什么呢？发现了这个情况了以后呢，然后我们立即就采取了一些电梯停运的这个措施，然后通知这个维保单位，然后来进行抢修。因为我们这边的电梯呢都已经运行了28年了，然后很多备件呢都是说市面上一下都能够找到，也是实际的困难。哎呀，成就感还是挺满意，真的。 记者发稿前，小区居委会已经组织物业方和居民代表召开会议，对后续换梯事宜沟通协商。希望大家如果遇到困难需要帮忙，遇到问题需要多付。圆满，太棒了！为大家感到开心。好了，送2条中2条，送2条命中率100%，太好了！恭喜！太好了，圆满。太好了，真棒哈！咱看着跟着看都高兴，跟着看都与有荣焉。祝贺这2条片子都顺利的播出了啊！虽然我们马跃龙老师和王国林老师不在这里，我觉得还是要特别感谢一下2位老师啊。马老师这2天全程陪同，大家的每一个片子几乎都操心。国林老师昨天也是下了班之后到这儿陪大家到后半夜3点钟左右，所以也要感谢2位老师。那刚刚马跃龙也给我发来了消息，就是我们送2条片子都播出了。那么这2条片子我们也说了，我们还是要有1、2之分的。那么根据总编室总体根据画面、稿件各方面的大家的表现评议下来，我觉得这个时候什么分1、2的已经不重要了。对，那能上去就已经很。 在活禽交易的法规中，他们的监管对象是市场主办方，而事件中的个体经营户并不属于市场的一部分。活禽这个片子，我觉得最大的2个亮点就是一个是蹲守确实是民生新闻记者最值得提倡的一个采访手段，这是最真实的东西。然后后面，就虽然是第1次做吧，就工整完整度上来说，好像还确实还不错，尤其是他后面还提到了，就是不同的部门在监管之间会不会有缝隙？哎，对，这点其实也很意外。对，整体看来这个完整度还可以。啊，你再看看第2条。因为我们这边的电梯呢都已经运行了28年了，然后很多备件呢都是说市面上一下都能够找到的。整体看下来啊，这个片子也算是一个完整的片子，但是完成度和整体的逻辑铺排肯定跟上一个片子还有点差距，因为他所谓的28年的这个老电梯，他是在物业的采访当中一晃说过去的。对，说实话，尤其是电视播出和视频播出本身就是一个线性的问题，如果你没有注意到，你就不会 get 到我这个片子讲的是一个高龄老旧电梯。对，他得考虑到受众的信息的接收还有抓取，你可以反复的强 Q， 或者就反复的对再交代。对。啊，当然，这是实习生记者，他可能确实没有办法会想到这么深。对于这个案例来说，也相对算是完整了。就是当然，活禽的会比那个电梯的更好一些。那么根据总编室总体根据画面、稿件各方面的大家的表现评议下来，李雨佳和冯成朗组是第1。那么每人将会获得10分。什么叫嗅觉？新闻嗅觉。新闻嗅觉。哎呀，被表演耽误的新闻人。不，我还是更爱表演一点。这不敢乱说，不敢乱说。下回踢馆不会是你吧？不会。那么庞征和杨林卫组就是第2，每人可以获得5分。当然，这个好的我们说完了，并不是说没有问题。这个实际上今天版面上我早就知道这2条片子在，也早就知道
你会在提要当中出现，因为我这本电脑上是可以看到串联单的。啊，但是我们最后播出的时间，大家看是在整档节目的最后。原因是什么？就是在于片子要做修改，以至于修改的时间导致没有办法或者比较危险在原定的时间点播出。这个主要出现在你们两个的这个片子上。我建议你们回去之后，把这条片子的画面修改完之后的画面和你们自己的画面做一些对比。所以说我们还有进步的空间，也希望大家在未来进一步努力。好，那今天就这样，好吧？能回去好好休息就好好休息。睡觉真的是第一位的。太棒了！哇，好好休息！太棒了！太棒了！好好睡一觉啦！哎，这个实习搞得不错，真的。真的，太恋人了。每一步啊！哎呀，我们庞真看着可怜死了你。没有，你一定要赶紧回去休息。我完全没有想到这条会播，我觉得没白熬。我觉得它离播出还有很大的差距。我扭头一看到你这个样子，瞬间为你感到开心。今天一定要早点休息，好好休息。因为你后面还有别的课题，姐，我发现了，接踵而来。哎呀，你也方便。可好。我看这样直播时候，我心里就有底。但他那个片子的画面基本上全部都改过一遍了，我还再复盘一下。赶紧抓紧之后的吧，好好休息今天。好。你们那个也是特别棒。靠，我妹妹姐现在真是翻身农奴把歌唱啊，从零蛋一下子变成名列前茅。我也很开心。哎呀，第一次这么，我真的我都觉得满足的，看到他们的名字都很激动，好高兴啊！比我第一次，从来没有这么兴奋的看到过人出现在电视上。对，看到他们的名字真的不同，就觉得这个名字打在那儿好神圣啊！真的是看他们出现在电视上，好替他们开心啊！真的，又一次燃起了职业的神圣感。是的，不过这真的很难，我觉得民生新闻尤其难。对，因为我从来没做过民生新闻，我就觉得他们选的这都挺难的。对，不容易。但是我觉得李宇嘉和冯成朗有一点最好的就是大段的现场，就是现场该有的都有了，这种就最鲜活了。你就这个画面就赢了80%吧，出来也是漂亮的，完成度很好，太牛了！冯成朗，恭喜，太牛了！谢谢老师，特别惊喜。两位都已经熬的都没有劲儿，开心了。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哎，我好为你们激动啊！我也激动。我全程录像了，我帮你们都录了。然后就是因为这个机位，为什么录？因为下面还有个镜子，所有人看的画面都在里面。哇，记录一下。哦，机位加镜子。就是其实他们不一定每天都有机。有这个可能性啊。但我们蹲还是得蹲的。快，吃点有饼。谢谢老师，真棒！哎呀，这心里还没底儿呢，反正至少成功了第一步了呀。对，大胆山，把这个前面的画面开一点点。素材。我就盲点了各种熬夜需要卡路里。谢谢，忽然有动力了。电梯。熬夜值得了。真的很感动，真的很感动。我就看的时候我都快哭了。这次不是我哭了，这次换晨晨老师哭了。是，你们都很棒，真的第一次我都很难想象，因为我觉得这个是，哇，我觉得第一次就得要出镜剪辑，而且这么短的时间，真的
我太为你们感到骄傲了。你们也一样的，你们就是真的。我觉得看了他们的片子，其实我们就意识到我们其实还是有很多。我跟你说，有很多选题上的原因，就是你们这个是，回头张老师肯定会跟你们说，就是画面上有点吃亏。哎，我是感动，被你传染了吗？被我传染了。谢谢。好好睡一觉，你们现在需要睡觉，好好休息，好好休息。走了，玉哥，回去，眯了。我们先把灯点了，对吧？对，先点灯，先把灯点了吧。恭喜我们加油团推理成功。接下来让我们有请百事酷宝为我们点亮本季第5个渴望灯牌。耶！来，3、2、1，请亮灯。7盏，还剩最后2盏，太棒了！哎呦，这灯点完了，心里就踏实了。踏实了。行，你们聊着。话题也只有一个了，非常踏实，开心的时刻。其实这个话题也是我自己看到各位的时候非常感兴趣的话题，就是过去的哪一个瞬间让你感受到自己职业的神圣感？职业神圣感，就它不只是一份职业，不只是领工资，不只是一个被交办的工作，它有一种超越性的价值。那我们先听一下俊林的想法，好不好？我觉得最有神圣感的事情啊，是每一次我看到我的粉丝，他们通过我，在积极的生活，在自己的生活中，他们也在慢慢进步、慢慢成长、慢慢变好。那个是我认为最有成就感的事情，因为我一直就是想通过我自己传递给他们的态度，就是你要去热爱生活，你要去热爱你所热爱的事情，你要去勇敢的追求你所想要去追求的那个目标。俊林是一个好的表达者，对，特别好。子期有没有你的神圣感时刻？神圣感，我觉得其实倒没有觉得特别神圣，但是我觉得我拍过的戏里面，我觉得最具有意义的一部戏就是《冰雪剑刀连》，讲的是抗美援朝的故事我觉得那部戏是我觉得在我拍戏的生涯里面最有意义的一部戏。然后我也觉得，如果有观众他本身不喜欢看这种题材的故事，但是因为我然后去看了这样一个戏，然后去了解那段历史，去把这样一个正向的文化和价值观去给不了解他人去做到一个输出，去给他做到一个普及，让他更了解，去更加的学习这一段不曾了解的东西。我觉得就是明白，你的这个诠释功不可没。先旭，我觉得职业神圣感这几个字儿，我觉得有点太大。我觉得只能分享职业成就感。我跟子琪，我觉得我们俩说的其实是一个东西。其实那个是成就感，那个神圣感其实不能我们演员自己来界定。对，我几个瞬间会很有成就感。不管在舞台上还是在剧组中得到掌声的时候，会有成就感。然后完成了一些自己认为自己不可能完成的事儿的时候，会有成就感。我觉得表演这件事儿本身给我带来的意义就是自我价值的实现。当我觉得这个价值被实现的时候，那每一刻其实都是有成就感。包括一些历史意义吧。刚才子琪说那个我特别认同。我不是今年93的时候去参加那个晚会嘛，当时也是那种澎湃那种感觉在，是神圣感的。对，那确实是神圣感。然后在那个大会堂里演的，那感觉实在是不一样。你抬头就能看到那个人民大会堂上面那颗亮着的五角星，哇，那感觉真不一样。那是作为青年演员的一个至高的一个荣耀的时刻。然后那个时候，听着台下的掌声和台上每一位表演者的欢呼、呐喊、怒吼，每一个动作、每一个肢体。每一个发出的声音，觉得像是有血和气浓在一起的那种。那是我第一次有过这种体验，这个确实切题，这是神圣感。能理解。
全林老师，您作为这个新闻人当中，你问了我其实心情特别复杂的一个问题，就职业的神圣感。我离开新闻工作10年的时间了，但我就隔着屏幕去看这些实习生，去做这些暗访。爽带感，点燃无限渴望的百事可乐冠名播出。购物、外卖、旅行上淘宝，万能的淘宝天天有优惠，纵享衣食住行、吃喝玩乐。这一期的 offer 就到这里了，下一期不见不散喽！下期见！再见！发布课题，这次呢是深度访谈，我们会请到4个嘉宾：王者荣耀 Fly 张春、绝来女孟雨桐，2个人一组，1v1的进行访谈。我对我们俩很有信心，无论是什么样子，我都信任你的呈现。都在酒里了，要交换戒指了，特别美好哈。不是我们共同的课题。我对这个课题很有信心。我也是，我心目中更合适的人选就是你。比心，就你去了，我知道我们一定能赢。我带着我们俩共同的荣耀冲！好自信呀！游戏来了。孟雨桐，公众对于她的兴趣就是这一点。上一次在格力的时候，你是。哇，进入战斗状态了吧？换工作这件事情就跟情侣分手一样，身上有一层壳，那个壳是没有被完全击。您其实改了几次名字，纯属扯淡，子虚乌有。你们在羊圈里唱歌，一派胡言，无需回应。遇到这样的被采访对象是有压力的，你会紧张吗？千万不要问认真。你有没有什么不能问的问题啊？你看他没有之前接触过，你还满意吗？有一点点不满意。如果我有负担，我就拒绝呀，我也不是死人。不容易啊，这个采访。哇，这个太难了，这个太难了。我真的觉得太难了，有一些纠结，这是有一个现在的。